之前拍的照片出来了，一拿到我就赶快送过来了，留个纪念吧。你看看，拍的特别好看。我说过了，我不需要这些。找你一起拍真是太明智了，谢谢你帮我。就留个纪念吧，喜欢的话就挂起来。不用不好意思。是个奇怪的人，听了那么难听的话还说谢谢。这也太性感了。